力倾城，遇见雄心。中国有3000万长途货车司机，他们让中国物流运输经济的血液流淌在不同城市。在梦想的征途上，他们行驶在中国15万公里的高速和国道上，对幸福的生活充满渴望，与时代共同奔跑。虽诗在远方，然动力却在脚下。这次启程，分别从上海、新乡、昆明3个城市，10车、10货、10侧，3辆车共同奔赴成都，4500多公里，跨越大半个中国版图，涉及沿海、平原、山地、丘陵等不同地形，严苛的自然条件，蜿蜒曲折的复杂路况。这次康明斯国6 15升发动机挑战之旅会开启怎样的新纪元？让我们跟随镜头一起见证。从上海至成都，踏山河，入巴蜀，疾驰6省，与时间赛跑，660大马力，拥有高效涡轮增压器的康明斯国6 15升发动机，从起步到加速，动力瞬间爆发。3200N 每米最大扭矩，在跌宕起伏的山区也能轻松超车，大大提升运营效率，创造动力新纪元。从新乡至成都，跨黄河入秦岭，各种路况穿插变换，是对发动机综合能力的考验。康明斯国6 15升发动机搭配小速比后桥，降低发动机常用转速，相同车速下油耗更低，高功率缸内制动，减少刹车片更换频次，避时寿命200万公里，提高出勤，含销运营固定成本，创造了 TCO 新纪元。从昆明至成都，因为定制化车型开发，这一路披荆斩棘够安全。因为定制化，康明斯15升发动机更加节油和高效，远程数字化服务也将一路陪伴。巅峰之旅，定制化新纪元，创造更低油耗、更强动力、更优时效。康明斯国6 15升发动机，强劲、可靠、安全，动力倾城，开启高效物流新纪元。